请观赏左邻右舍。左邻右舍，自闭宝贝。张明，你哪没来？有啊，我没有看到你啊。我在左边门口等你。哎呀，我在右边等你。每一次争吵生闷气，都决心永远不再离。每次有难题，有委屈，最想找的还是你。分享生活，分享秘密，想虽然有些秘密，总会飞过墙去。好烦有时却又好温馨，天天天改变，天天天天不变，天天不会变的是情绪，不会变的是感情，天天改变，天天天天不变，天天会改变的是草原，不变是了解的心。左邻右舍，厝边头尾。对，庸人的意思呢，就是说是个平凡人。但是平凡人呢，至少还是个正常人。你呢，连个正常人都不是，你是个神经病。我是。走了，不要跟他讲，我们去买菜了，快点。哎，哥。我真忍不住要说你，你不是要选那个模范村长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觉得村里头有很多的建设，很多村民需要你帮助，你为什么不去帮助他们呢？我出去念书的时候，乡村是这个样子，我那么久以后我回来，村里头还是一个样子，十年如一日，没有什么进步。哎呀，我这种做法叫做保存古迹。好了，有理讲不清，怎么笑？我的笑啊，你不空哎，讲那讲话，真这样哦，我要做的事情，两个人也不会拥护我，那一直在跟我闹鬼。真正有影饲鸟饲得咬破地。哎，你去倒？不是要来惊鱼啊？要惊鱼？奇怪啦，恁这口罩到底是安怎？啊，红的啊！你去让恁阿嫂外摊下，出去外口在要买菜。啊，你刷来鸡肝毛嘞，要搁出去？话恁是安怎？安算要放我倒出去做庙工就对了。我逐天嘛是拢安尼啊。是要逐天拢安尼？今日有重要代志，来，我要跟你参详去。来了来了，吃好酒丸哦，好酒丸真正有赞的，咱阿无酒丸老大人吃了，真正长岁像，老母人吃了真正皮肤赞，囡仔拢吃了老大汉哦。哎呦，阿姨啊，哎呀，当时遐敖啊，学阮老酒师，佮讲个好酒话，佮讲啊才成。哦，讲好酒话真简单吼，带一个皮冻也袂使咯。哦，皮冻。来了，吃。哎，陈师傅呢？哎，这位呀，还要吃高官的吗？哎，那好。两碗好了，两碗了，两碗，真正的行业咯。哦，啊，恁两个吃我这好酒饭了，直接吃了我全部就赚了。谢谢啊，哦，哎，阿姨，哎，怎么今天换你卖鱼丸汤啊？卖给我阿姨呢，叫我小号酒就好了。为什么？啊，就因咱大号酒啊啦，我因某安尼巴肚一个有囡仔吼，啊对政府团内南部门主席娘娘，啊看因某的巴肚内面囡仔是查某啊查某的，啊真正巴肚都还袂看到，真正吼阿胖阿胖。嘿，来，那阿我人就拜托来甲我照顾他。嗯。真正甲你照顾他吼，我某安尼错干。干母。嗯，我问一下你了。不然啦，咱小弟吼，行业也歹啦，人品也无啦，对不对？啊，讲话搁袂正吼，娘咪咪叫带转来。较奇怪，啊，你代志，不是我歹讲话袂清楚了解。你们两个在那边嘀嘀咕咕说什么啊？无啦，迄个，正常的，我是讲要问佳慧小姐的代志，咋了？你问一下你啊，弟弟。是不是已经有问了？好。
我是讲，你问我，你去美国那么久，有男朋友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无啦，咱是厝边嘛，对哇？问一下，安尼较有人情味，安尼啊吼。对嘛，这样互相关心，较有热闹呢。那，谢谢你们的关心。我们家佳慧当然有男朋友嘛，对不对？现在还有很多外国人打电话到我们家里来找他的。哈，阿豆，哎呦，迄某人阿豆目睭拢露露，迄若嫁迄种人结婚哦，迄嫁人生囝，迄囝拢得着白来讲。我你讲，咱中国人爱配中国人才好。当然，我们当然晓得，我们佳慧当然还是要嫁给一个黑头发、黑眼睛、黄皮肤的中国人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的话，在美国怎么嫁掉了？啊，对了，安尼看看，都算不知。阮翁啊，阮翁的福州仔喏，你知啦吼，哎，要介绍一个对象，真好啦。哎，谢你哦，不过我真的不急出嫁，谢谢。阿菊啊，你说要介绍的那个人，配得上我们佳慧吗？配，应该是配得上，差不多啊嘛。我看是差很多啦。真的，这样一个人在我们村里，哈哈，你知道？谁呀？阮翁因小弟啊。不必了，谢谢啊。佳慧，我们佳慧已经有男朋友了。有，你是没有？谢谢啊。那村长们，佳慧，哟，在行了呢。我未讲完呢，阿姨啊，等我小姐是咧外卖。你小姐真正有倒卖咯，人家进超会了，做甜品呢。真是，什么人不好介绍，就是他弟太没品。可是嫂子，你这样直接讲话会伤人心。是，他不都是那个德性，他讲话都讲不清楚，他弟弟会是什么德性啊？我如果不斩钉截铁的拒绝掉他，那完了，你会问题一大堆。可是拒绝了很多种方式啊，你那种口气好像不要怪我的口气嘛。我们家都是老邻居了，我也不晓得他，他弟弟啊，跟今天倒是要好好问问你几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来，这边坐。是吗？你到底有男朋友？你从美国回来这么久，怎么都没有人打电话给你？年纪不小了，要好好打算打算了。嫂子，你怎么跟哥哥一样都问这个问题？你嫌我在家里头是吧？你怎么这样讲呢？你哥哥不是常跟你说吗？他讲那句话名言，丁嫂如表，丁兄如父。就是长嫂如母，长兄如父啊，对不对？他不管事，我当然多操点心啊。怎么了？有心事啊？没有啊。好吧，跟你说吧，我在美国是有个男朋友，不过过去了。怎么不好好把握？怎么让他过去呢？你就过去死了。嫂子，你想到哪里去？怎么死了？我是说我们分手了。为什么要分手呢？不想再提这个事情。那我们不讲美国男朋友的事，我们讲台湾的，我们来谈梁伟。你觉得梁伟怎么样？我觉得梁伟这个人，大嫂，我真的觉得梁伟不错。他虽然书读的没有你多嘛，可是人品不错，配得过你啊。我跟你讲，整个村子里面的男人啊，没有一个人读书读得比你多的。你要是眼光太高的话，难不成你要不嫁？女人嘛，归宿是很重要的。嫂子，你要搞清楚，人家梁伟是佩如的男人，你不要让佩如误会了。不提这个了，怎么？哎，你怕误会干什么？男女没有结婚之前都是自由的，多选择，多比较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如果说交了一个男朋友，交了一个女朋友，好了，那就非他莫娶，非他莫嫁，那完了嘛，谁敢说你？是不会破坏的，怎么会是破坏呢？这是竞赛啊！自己的幸福自己都不关心，谁关心啊？老哥，啊，怎么那么快就回来了？哎呀，没有什么事啊，我就回家来了。爸，香港找你什么事啊？谢江雪啊，要订那么一个清洁剂。叫我们乡里的人呐、把自己家的里里外外还有街道啊，都把它打扫干净。哎，这样很有意义。是啊。这样也不会生病。好开心。哎，佩如呢？大姐去找梁伟了。哎呀，一个女孩子家，成天跑到男朋友家里去，这情何体统啊！
对我们有面子嘛。哎，啊，面子一斤是多少钱呐？啊，哎，阿如跟梁伟哈，你就应该对梁伟亲切一点，不要一天到晚这样撒撒念嘛。哎，怎么反而叫我对他亲切呀、啊？他对我们家女儿，他应该先对我亲切才对，好不好啊？我们不能把有戏啊变成劣戏。什么戏呀、啊？什么戏呀、啊？好了啦，你们不要一碰面就吵架嘛。妈，你都快变卓村长了。妈，啊，你敢我逼那个卓村长？你怎么不要你？爸，村委那个吴大妈、王大婶哦，买了新房子，可能要搬家哦。哎，这搬家都搬哪去啊？搬去小双东。你这话，哎呦，大人大进啊，姐姐姐，慢慢喝啦，不要吃啊。你想搬哪去啊？搬去小双东啊。不准搬。哎，啊，那人家这个村长这么二把的啦，买了新房子叫人家不准搬。哎呀，搬哪去都行，就是不准搬到小双东。啊，为什么？你们想想看呐、啊。那王大仙家里里里外外上上下下呀，一共是73人啊。那吴大妈家里呢，一共是8个人。那么现在我们村子里呢，比卓村家的村子里呢，一共是多了41个人。如果他们两家搬过去以后呢，那卓村家的村子就比我们多了20几个人呢。相反的，我们就比他小了20几个人呢。那总数加起来，我们反而小了1个人。那、啊、你叫人家不准搬，人家买的房子怎么办呢？不准搬就是不准搬，要搬了只能搬20个半呢。爸，我有半个人的。爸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不是我在说你，连你自己的女儿都会在笑你。哎，老哥，我看哦，你是跟那个泽村长常常在斗来斗去哦，斗到你现在那个脑筋哦都已经打叉了，叫人家搬那个半个的啊，半个是要怎么搬啊？是这个身体过去，头不要过去，还是这个上身过去，脚不要过去呀、啊？哈啊！你的意思是叫人家这个头家这个卡那辛苦分开才对，讲来讲去你哦，鬼子跟他笑。猜猜看我是谁？佳慧，不对啊，那是小琪，或是戴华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快点，放开，我眼睛痛啊！哦，现在你知道我是谁啊？除了你，谁会那么凶悍啊？那你刚刚为什么要猜我是佳慧？我跟你开个玩笑嘛，你看你，一点幽默感都没有，哎。痛。嗯，谁叫你要开这么无聊的玩笑，活该。耶，真的很痛啊。是啊，你看还好嘛，又没红又没肿的。可是我这里痛啊。讨厌。你在干什么啊？肾脏啊。肾什么脏？来你过来。你看哈、哦、如果说我一个月呢存3000块，那一年36000，那10年36万，这样太慢也太少。你干嘛存钱呢？怎么会有人像你这样子问呢？存钱不好吗？我们做什么事都要钱呢？话说的没错啊，可是以前你从来不会想要存钱的、啊。我是在想啊，我现在做的是送货工人，可是我不能够一辈子做送货工人，所以我想存点钱，到时候呢，可能我可以改行啊。你想要转行？对呀、啊，你也知道的，我没念过什么书，可是我现在做的工作呢是靠劳力，所以我在想，反正是靠劳力嘛，那作为哪天可以为自己做？你这样讲的很有道理，可是那你们想要转什么行呢？转什么行我倒是没想到，所以我现在想说，反正把钱存够了嘛，等存够了之后呢，我就可以做个小本生意了。嗯。你这样存钱要存到哪时候啊？干脆哦，你跟我爸爸借嘛。不行了，我有多少能力我就做多少事情嘛，我跟你爸爸借个。你这个真的是死脑筋哎！等你借了钱，然后以后你赚了钱以后，你再加倍还给他，不就好了吗？小姐，做生意稳赚不赔啊，万一赔的话怎么办呢？
我不会跟你爸爸借的。只怕伊生这个了后嘞，伊的钱靠比我较济，我都爱搁赶紧拼一个出来。只怕这个拼出来，都爱趁伊无注意时，随时搁生。哎呀，我收着啊！死囡仔，死囡仔，遐大声，害我遐囡仔来摔死咱这边，都搁减一个，你知不知？我想到一个好的办法。是什么好办法？家己生。你的正暗是要你生还是我生？咱两个拢同的要人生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讲叫恁阿嫂生哦？但恁阿嫂才嫁我五六年啊，哪连一只家族都无生，但伊要来生，对不对？若准讲要叫人阿妹啊、姐啊好生，但以后要嫁人嘞，是要叫安怎生？然后，不是，因为吼，我这个意思是讲，咱叫咱所有村民的查某人来生。所有村民的查某人来死，对，呀，你想看嘛哪嘞？即摆吼，小川镇迄边才赢咱四十几个人尔嘞，咱才发动咱所有的村民吼，才会查某人来死。如果若是十个月了，咱是毋是赢较济？对，你讲是毋是对？唔食狗啊，看你普通时都狗狗啊，想办法搁只狗啊。无啦，我有时嘛感觉较济。小我学嘞，买溜一个翘起，迄都是食我嘴烂烂的啦。咱这个村子啊，查某人若拢甲情郎做伙，咱拢总有两三百口走嘞啊。啊，查某人会生，即摆还佫有七八十个啊。啊，即摆甲我讲一对七，啊，大家拢搏一个生出来了后，呵呵，一摆七八十个，我赢伊三十几个了了，笑。笑。唔，安尼嘛袂用嘞。你囝若生出来了后，着，毋是干呐有只生就好啊！你生出来了后，着搁好食牛奶粉，啊牛奶粉食煞，饲大汉着搁读册，读册着搁注册费。哦，安尼一个囡仔，若要栽培到高中毕业了后，我看爱开你足侪钱，这人哪肯？应当是肯啦！你甲想，即摆吼，这个社会拢惊即个老人社会，啊，即摆连政府嘛咧拢鼓励讲一寡老人生一两个啊。啊政府鼓励是政府咧鼓励啊，对无？啊人若未见生，人为着钱无法度啊，对毋对？呀！你嘛知影，你即摆是做好心上佳好机会，你是船长嘞，啊你这里才有钱啊，啊你佫无囝，干脆甲关出来，你做一叔叔啊，请人旁道就好啊。哦，对个，我留一叔啊，请人，免个，爱留两叔啊，啊另外一叔啊嘞，请人家同还啊啦。是讲嘛有理着吼，留两叔啊就好，哈哈哈，为着咱人口的问题，小船长，恁要剩七八十叔啊，甲你拼。哎呀，阿母，我甲你讲过几啊遍啦。你即款的错单代志，若分两间做，你就唔免做啦。你唔通袂记咧，你即马先排六间哦，啊无干三间尔。所以阿伯的代志，若分两间做，咱遐坐遐坐。哎呦，英生啊，唔是我爱讲你，啊你安尼哦，咱买一个菜啊，挂菜哪唔啊，挂咧厝内面哦，咧炉头脚啥摒扫拢淡唔啊做，啊我要怎啊，我唔去规起红格路顶坐。哎呦，安尼唔稳啦，你讲迄什么笑话呢？我甲你讲哦，你红格路顶坐，咱个爱甲你拜拜。咱两个阿囝还袂出神哦！嘿，赞赞赞，画好画好！这场婚宴爱情片比啊林青霞甲秦香莲较好演。欧先生是袂讲恁两个阿嬷阁真恩爱哦？当然都唔知影咯。这阿嬷先生爱好好爱恩爱啊啦，安尼家庭无这圆满。你先甲先囝仔咱咯，你阿袂娶某咯，当然囝仔咱都唔知影讲这阿嬷爱好好，你还讲尤其阮阿嬷的呢，起码拢已经有咯。欧先生，我要做爸爸咯。啊，电话去检查，讲叫你哦，你做老爸啊。多谢侬，多谢侬。好好，我要过来去行棋探子啊。想生无对无，对啦，对啦，一定爱甲电两尾就对啦，安尼，尽量来甲照顾，加，那有法度尽量甲生几米偌啦，哎，咱对，哟，啊好啊，我嘛感觉奇怪呢，你甲暗时讲当大人当无过人，啊囡仔配暗时咧拜啊，那会娶一个？
哎，娶某都要来行街，讲我看是你偌自由嘞。无影哦，咱人咧就是咧老伴哦，咱若年老的时候，有当时辛苦病病，啊，若是讲中风带一骹一手，唔才有人好照顾。有影就对，迄个中风无人是啊。啊？哎，你若讲对遐起来，全丢病啊。唔是啦，我是譬如安尼讲啦。总共一句哦，你出去拍，脑壳好，早点进来。我尽量去甲拍伊个小水兰村迄爿个妻啦。你若看到，我介意多一个，你甲我讲。村长本人甲你做五人无担心，搁包红包、大大包给你。哎，村长伯啊，我感觉你今仔敢若反常呢？啊，无啥物时阵叫我着娶某，所以搁娶隔壁村个。你有啥物目的哈？你无啥物目的啦，所以唔知影你甲娶隔壁村个查某囡仔过来了后，咱着加一个，啊，来去拍吼，有个参与。啊哦，当时村长伯，你甲我当作我是咧生产报告个工具无？哎呀，咱村个人靠成长嘛，对无？嗯，我袂瘾，我今日一日偌自由嘞，我今日一日百全家伙啊拢做百，我要搁来去行其他事啊。我参与真了。死囡仔，今日我会安尼出来拜托人生，惊拢是你啦。你若早娶，恁爸就免安尼啊啦。迄阵仔你若踮咧生一二胎，恁爸就免劳心苦尽。伊爸死也咧牵他小弟啊。阿弟来，饮茶饮茶，还有呀，来，等一下。阿花啦，阿弟安尼，那边只大阿迄庙公普通是处理好啊，来，对我真好。是讲你自己那来只大多到即摆四五十岁，阿母甲你娶某，安尼也做好。啊，娶某还要一个月才赚人偌济，啊，娶某敢饲人会赢哟？我给你介绍一个，一兼二顾的。哦，对啦，我的意思就是讲吼，隔壁庄小水兰村吼。伫咧市场，伫咧做生意，伫卖碗粿，迄个阿伯啦。阿伯啦，对哇。哎呦，迄阵老公要死去也好。阿伯啦，因翁都三年前就过身了，对无？啊，即摆吼做生意做到偌好咧，偌趁钱咧，啊，搁教生个囝，你若带伊做我吼，哎呦，怎啊做变老变，一睏啊死个咧。有无三弟嘛？我虽然是块头有较济啊，也毋过我真敬食了。迄中国个货色吼，迄我唔肯个哦。无，是啊，是讲。哎呦。啊！一款人我就唔当变转袂过啦，莫怪哦，住遮住三四十年啊，拢袂成官。你住遮变哪成官？将我升起来做当机啊！做啥子嘛？歹势，互你住喺遮等较久，较着之后进修团个啦，来住咧挂休哦，所以哦，袂用到即摆咧耍咧，好啊！哎呀，进来进。张亮，进来，张亮，好。张亮，哎，是啊，即摆最近看起来加足春风的咧。老妹仔，哎呦，你头下乐。哎呦，啊，愈看煞愈少年，愈水啦。我呀啦，哎呦。哎啊，是啊，这个。对。啊，即摆脚安尼有较勇无？有咯，迄脚去早就好啊。迄食乖下子个吼，安尼人看你真会同情啊。迄欠不休哦，欠了唔知会交。完了。哎，是讲奇怪呢。哎，做生意嘛，啊，你专工来阮家，干那恁问阮两个好啊无啊了了？唔是啦。我意思想讲哦，啊，你囝大家拢大啦，出国会出国对哇，啊，伫都市，伫都市，啊，咱只家剩恁两老啊尔，讲恁若身体都袂歹，啊嘛生一个囡仔，不枉算嘛袂歹。哈哈，哎呦，你今日笑死人！我几岁啊你？叫我过生哦？哎，我若真是生一个，啊，抱在外口，啥物人相信我迄是我的囝？大家讲是顺风，笑死人！就是安尼咪，啊，你过几个呀？你不叫伊生一个呀？下摆我出门哦，我脚只命无定来咧排痰管。排痰管是要创啥？尽量配痰配烂。喂，做会安尼？是讲奇怪哦，迄奇怪甲靠地气流啊。杜三弟话，今仔日哦，你安尼来阮家，也若毋是问我阮两个身体好啊唔好，啊就是讲叫阮两个死囝。无啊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就讲啊，这无什么意思啦。我来遐意思就是讲吼。那生囝的话，我生较侪囝，咱出来就骗隔壁村较侪个人啊嘛。我都知哦。好啊，你这性格即马袂改呢？你又要改那小船长两个拼面子的？我跟你讲哦，自即马开始，你若出来改拼面子，后摆若发生代志，我无要听你。大中，这回代志才遮遐尼大，即马又搁要找代志来闹我，大中。水啊，莫插面啦！啊，你转转去啊，强破人的嘴。行啦！小慧啊，小慧，梁伟，对不起，怎么一个人做事儿？没有啊，有事情啊。有心事啊？什么？没关系啊，说出来也许我可以帮你。
事情啊，真是很难讲。感情？你有男朋友？我过去。过去多久了？很久了。哦。你还是想他？偶尔会想起来。梅慧，我看你刚来的时候情绪好像很好，你不要被我情绪感染了，好不好？我不会啊，我很愿意替你分担。江伟，小时候呢？我记得小时候我每次哭你，哎，江伟谁欺负你？你就穿那个欺负我的来打。还有一次，你打错人，被罚在这个庙的门口罚跪。那也怪你啊，因为你哭乱七八糟，话都讲不清楚，我听错了，怎么办呢？哎，我现在对你也不坏啊。哦，话不能乱说，给佩如听到了可不得了哦。嗨，他呀，他谁的醋他都吃，我看他干脆泡在醋缸里吃饭。你怎么这么笨呢？女孩子要不喜欢你的，干嘛要吃你的醋啊？你这叫做身在福中不知福，笨蛋。孙子，哎，两位，阿爹走进来。哟，阿妹啊，你怎么跑来这里呀？聊天啊，我们聊小时候的事情。哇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，你们两个慢慢聊好了。好好，先来了。你可以请两位，当心当心，如此人如何讲话啊？哦，对，两位，我有重要事情，来，你来帮我，走，干干，走了，走。哥，两位，二哥，你这男人奇怪，说走就走。七，左邻右舍，富兵豪贵。回念的是情绪，不回念的是感情。天天改变，天天。哎，兄弟。到底什么事情你能不能先告诉我，让我清楚一点，我不然我跟你来干什么的？我的，你跟着我走不会错的，只要你替我帮腔就好了。我讲什么事情呢？对，丢安德布啊，王叔啊，你哪哈？挂了。哎呦，都传定了啊！还讲，快点，来，我帮你。好，等我叫无什么通交代，你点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小心点，等下讲了我再小心点，真哈。我拄仔就来一桌啦，拄仔到你无伫咧，你是招待。啊，就本人哦，你趁你做工去，我赶饭去予伊食。哎呦，阿妈我感情是有够好，你来看卖咧，赶饭去人家呢。对。结婚这么侪年，也无好是要安怎？啊，是讲我今日来嘛，无讲办代志啦，啊，算唔知我呢个差别哦，我介结婚五六年啊，无生甲半只家大只，你嘛知。哎呦，算唔使干啦，我知呢，咱迄庄仔内大家嘛知哦。哎呦，啊是讲，我意思是讲，你甲恁阿妹感情这么好，啊，敢无想讲要搁生一个囡仔？恁阿公。好，我知，是恁阿公有问题哦。哎呦，正拄好甲阮电脑病啦，啊，我去甲阮查病是阮查病有问题啦。我紧，只要你若有想要生一个吼，我听我甲你斗三工。斗三？我川长啊，你即摆在讲啥物哈？生囝哦，要斗三工哟，你是讲啥笑话你啊？我的意思是讲我。好了，哎，阿嫂。你先不要生气，你不要误会了村长的意思。村长呢，他不是这个有恶意的，他的意思是，你丈夫常常不在家，是不是？你一个人在家，那蛮寂寞的。村长希望你能够生个孩子，这样可以解除你的寂寞。你看嘛嘞，嘿，唔难讲，我甲你斗三工，两位嘛听我甲你斗三工，干那无，阮小弟有你嘛听我甲你斗三工。是啊，哎呀，天三个啊！哎呦，你啊，讲啊，你讲这什么什么话呀？哈，哎呦，你来打你，可以打死出去啦！哎呦，袂记啥，讲这什么什么，出去啦，讲啥物事呀？哈，哦，讲啥的，要跟我斗三工啦？要是无这个代志，侬知哦，我更笑死啦，我都更笑死啦，有影讲这样可以出来啦？啊！
哎呀，啊，阿五叔今日那拢无同款的呢。啊，无怪无同款，伊先生的气性低啊，对无？因为你也知影，迄查甫人若是有某一方面的毛病吼，啊，咱这做查某人，先生情绪也较歹的啊。哎，苏村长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能不能先跟我讲清楚？你看，我们到阿旺嫂家去请她生孩子，结果被赶出来，这多难看呢！这，其实梁伟啊，这个事情是这样子的，你要想一想，我们这个村子里面的人口啊，越来越比少村长他们村子里面的人少了，我这个面子哈。哦，搞了半天你是为了面子才玩这种数字游戏啊？对不起，我不奉陪，我不能够帮你的忙，再见啊。不奉陪就不奉陪嘛，对吧？要摆啥会？白白共村的，我是村长呢。你无尊重我，无嘛甲当作朋友斗三公节嘛，有对不对？哎，是安尼呢。哎呀，你想遐无意思呢？你点点来对。哎，我比你较努力，你来叫我哎。阿姨啊，我是咧讲恁两个翁仔某去做生意转来，是啊。这餐厅啊，你永远无代志吃哦。今仔日生意好啊，歹哈？好啦好啦，煞会歹，你无看这菜拢安尼啊，空空啊，生意足好个哦。啊，最近两阿婆感情个啥款吼？两个拢无破病啦，心胸壮一个。哦，啊，即摆安尼家庭生活安尼有顺心啦哦，会得过啦哦。有啦。好，好，咱即摆是来靠阴间了，咱拢无共款啊，我看卖啦。少年搞啥个？哦，真正会听的，毋是来到阴间。哎，那是杜村长，奇怪，你今日行哪拢狡辩哈？啊，算唔知啊，伊要叫你生囝啦。我怎个使落叫你生囝？你是达村的人咧，哎，若生出来，因你真会嫁一个，咱这兼一个来去杀差两个，你知唔知？哦，哈哈哈哈哈。啊，不是啦，我的意思是讲，哎，啊，恁即摆目前在娶迄间厝，敢是罗昌吼？嘿啊，你就无法度啊，你住伫遐咧啦。住伫三十年啊，啊，十两百啦，嘿啊。啊，我的意思是讲安尼啦。哦，哪会当的范围，规气搬来阮这庄大嘛，对哇？你讲什么半搬就搬，临时要地找厝？哎呦，放心啦，等我葡萄园一挂咧，我挂一竿啊，互你去起啊。放心啦，我讲个遐，你若来住我这庄哦，啊认真，两阿嬷来当生囝时哦，我每礼拜搁贴你500块牛奶粉钱。啊？真真正个，莫叫怪，这个过程太离谱了。快走，走。快点，多少钱？多少？你可以啦。哎，阮住迄罗昌的厝哦，哎，住了惯死啊。嘿啦，住罗昌哦，较有昌贵啦，要先加紧啦。快点哦。咁我少托你啊，所以你莫怪啦，对唔对？石头就石头，不要变巧。莫怪你常常咧卖菜，袂当先加袂甘食。哎呀，你若是讲要动用咱的葡萄园哦，爱经过外庄，因为我嘛是分哦。跟阿王叔吵架是吗？没有的。那你干嘛要哭呢？我的。好啊，你不跟我讲，我问阿王叔去。哎，不行啊，我老王仔哦，他脾气很坏哦，事情都很大了，不行了。好，我不去问他，可是你一定要告诉我，说有人欺负你了。这几回啊，等了这个代志吼，就更小的啦。到底什么事嘛？有人戏弄我。什么？戏弄你？那么过分，是哪个村子里头的人啊？阿旺嫂，我跟你说这种事情哦，在美国非常普遍。可是那边的女人碰到这个事情，她们都很勇敢，出来面对这个事情，然后把那些人呢就指证出来，她就不会逍遥法外，对不对？你告诉我嘛，到底是谁呀？哪个村子里头的人嘛？就是我们这一村的。我们村子里头的，有这种变态狂，太过分了嘛？是谁？哎呦，你别问我好不好？旺嫂，我知道你遇到这种事情，心里头一定很难过。可是你想一想，对不对？只要你让郑荣逍遥法外的话，他还是会威胁村里头别的女人，还是会欺负他们的嘛。旺嫂，你现在 我也不会逼你讲的。这样好了，等你心情平静一点的时候，你来找我告诉我好不好？
那种人你绝对不能放过他，一定要把他揪出来的，啊！你自己想一想哦，不要太难过。什么？阿王朝被你造谣啊？你是谁学的？我在福州市的云湾村上遇到佳慧，听他说。佳慧这孩子这样学呢，事情就是紧的了。他没学是谁呀？阿旺嫂她不肯说啦，那佳慧一直在劝她，听说不止一个人，好像是小双东的。哇，好可怕呀！我们村子有这种事情，可是我们怎么都不知道啊？耶，这种变态狂好恶心啊！哎，你们三个给我听好哦。从现在起哈，只要入头下山以后，你们就不可以给我出去哦。哎呀，什么一头下山呐、啊？就是一头没有下山，他也不能出去啊。啊，爸，那你这样说，白天我们都不能出去，我也不能去找梁伟了。对啊，你让我们在家里头闷死啊。这，哎呀，就算你们要出去，你们也注意啊，要往那个阴多的地方走啊。哎，对了，这你看我这有了个勺子啊。你们哪心想，约个有欢迎呢，你们就这样吹啊？我明天再多买两个给你们。爸爸，那我呢？青龙啊，你是男孩子吗？男孩也会碰到性骚扰啊。哦，多半男孩子碰到性骚扰，他都不会说出来，哪像女孩子大惊小怪。嗯，你怎么知道？你遇过？我猜想的。嗯。我看呢、啊、男孩子恐怕恨不得多碰到一点性骚扰哈。谁说的？才不是这样呢。你妈的，买红包我到老了的。那像你这款人哦，你哪卖去骗人就好啊啦，你搁惊红骗去。嗯，妈，我觉得很奇怪哎，那阿旺嫂年纪也不小啦，然后平常对人客客气气的，怎么会遇到性骚扰？嗯，这个你们女孩子就不知道，嘿，有一些男人哦，哎，这样嘛，嘿。记得等头长啊，就傻了。哦，还连一点水准哦都没有哦。哎，你这干是干什么啊？你这不是只图驴马喝香吗？你自尝马坏呀、啊！哎，哦，又没有指名架姓的，哎，你是不是做贼心虚呀、啊？我做什么贼心虚呀、啊？哪个人不记得我这个孝顺家是个精英君子？什么族啊？你再说一次。妈，你在干什么？怎么变成你们吵起来了？哼，到底会是谁呢？家旺嫂她为什么不肯学出来呀、啊？哎呀，还好这事情不是发生在我们村子里面，我早就知道嘛。这卓村长啊，他这领导能力有点问题，这么点小事情他都不会处理。嘿，好酒师啊，我传掉了，对吧？阿菊啊，这个身体有用用哦。哎呀，你都爱在家听听，身体会惊起来啊。吃点补好食嘞，一摆拢点上食，阿摆才会生上生，知无？好，再来坐啦吼。阿旺嫂，你出去了？哎，佳慧啊，你要去哪里？阿旺嫂家。那你去阿旺嫂那里干嘛呢？阿旺嫂说她最近被性骚扰，那我劝她挺身而出，把那个人指出来，她又不肯，我只能多跑几趟啊，总可以查出什么来。一定要把那个混蛋揪出来，要不然会有更多的人受害的耶。好恶心啊。对啊，说他这几天啊情绪坏得不得了，他还说呢骚扰他的人是这个村子里头的人呢。真的？我们村子里有这么下流的人啊？太没水准了吧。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们一定要劝那阿旺嫂把这个人给指出来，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劝那阿旺嫂把这个人给指出来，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好，走。娘，你是不是在讲咱呐？哪有可能？咱是去叫伊讲生囡仔尔，咱哪有做甚物骚扰？无可能的代志啦。娘，是讲哦，甚物叫做性骚扰？是安那情形之下才叫做性骚扰？性骚扰的意思就是，算讲伊这个性吼，
的骚扰就是，啊，你来算唔知，就是讲去共骗术，共米糕想啦。你好，啊，米糕就一碗尔，哪有啥米糕想？吼，这米糕想就是米糕想，啊，你够屁啊你！迄个人去共米糕想，啊，就是算讲性，伊个，伊啊性骚扰是啊，性骚扰对是啥？就性骚扰。呀，我来知我就我来问，啊，你小到腿呢你啊？什么啊？少村长啊，你讲小祥当迄个阿红嫂啊，迄有米糕想哦？是啊，我听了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也吓一跳哎，我几乎不敢相信呢。哎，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，俗语讲得好。但我伫这个镇内出事达七十年，也阁唔捌断了这款讲两串这样那未好的代志。哎，兄弟，这个代志我甲即摆才知啦。你无论怎样哦，迄个歹人绝对爱紧抓着。也若无哦，暗时哦，早起哪能敢出去啊？都对，迄个歹人哦，一定爱紧甲抓起来啦。也若无，阮查某暗时哪敢行暗路？我听着都唱鸡母皮哦。哎，后嫂嘛是有够衰，哪会去拄着这个代志啦？都对，啊，连你有翁的，啊，岁数遐济啊，也有人想要甲你过想啦。对，哎，少村长，也后嫂啊，有讲这个人到底啥物人无？他没有学区名字。他好像有什么顾忌啊，不过他学了是乔双洞村里的音哦。啊，小祥当的人。嗯。好，等下我看到了哦，我坐船顶来问看卖。你问他也没有用啊，他到现在还不记得阿旺嫂啊被废离这件事情呢、啊。我想跑来告诉向祥啊，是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太严重了，这对我们全乡的妇女啊的安全有很大的威胁啊。对了对了，哎，兄弟啊。这件代志哦，做船长我伊都唔知影啦，伊若敢知影，早就早来跟你讲啊。嗯。倒呀，你做船长嘛，做啥物船长都唔知影，船内代志一切拢都唔知影，还托隔壁村的小船长来讲咱村的代志，你是有够见笑的呀。我看吼、哦，咱来问阿红嫂就会知啦。这个人吼、哦，啥物啊足未见笑，足乱来，破坏咱家的风俗。我就说，哎，你啊，你来先听好无？我菜花啊，生意就好够多啦，对不对？敢那咱庄仔内吼，个面嘛是过遐人个尔，无三顿啦。哎，我做咧。我就讲我无货啊，要去补货啦。啊，等你又知影最近哦，伊嫌弃我做啥物啊？要去掠乌骨鸡啦，要买一个食物要炖互我食，煞毋知吼。对你真正有够好诶。系啊。但是话我讲倒来吼，你煮个好食啦。比恁翁个鸡好食滚啊十倍！是啊啦，你唔甘嫌啦？嗯，啥物唔甘嫌？真正有影，食到恁福州个吼，煮个福州丸吼，真正，吼吼，大家都拍巴肚安尼话。嗯，敢无迄个代志？啊，无即个代志，就甲你讲有影你咧。咧。煮个真正好食，我讲你。多谢啦。嗯，安尼无怪恁某哈。王某，啥物仔食到，昨食到恁福州个吼福州丸啊，真正规暝拢无困啦，走规暝啦，我都。你莫黑白讲个，阮即头啊十外年个事啦。好啦好啦，那你做我煮阿会食啦。哎，两碗生意啊？哎，是啊。哎，要不要来一碗？好啊。两碗。哎，你讲唔讲听到阿我们做起用米糕钱？什么叫米糕钱？就被非礼嘛。被非礼？你唔知啊？什么时候吃啊？就你讲个代志啊。嗯。啊，你刚刚唔伫外面咧送货，啊，你根本都唔知啊。我大概这几天比较忙，我没听到。上回上街。哎呦，那讲到阿红叔嘛是嘛有够衰啦！啊，等你出来宾，我派人走去来宾就去。真正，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人太可怕了。嘿，这么可怕呢？啊，今麦哦，今个咱庄仔来一块乌巴送哦，都拢唔敢一人出门，阮翁嘛同款，因为我吼一人出去买菜，伊无伫，我真正袂放心。好就说，你今麦知影阮查甫的人吼重要性伫咧倒位吼？我吼，莫讲你啦，我嘛是唔准阮某吼，啊出门去甲人开讲。用淡水帮泡茶，帮看电视吼，吼、哦，啊窗仔门吼，啊大门啊，啊锁到目睭就，敢若咧拍台风个同款嘞。嗯。我甲你讲，唔是讲我咧臭大啦，水某真正有好个啦。嗯，敢都搁拍信号嘞。你顾你个着，转来吼，要弄门咯嘛，敲敲敲，敲敲敲，吼，伊才敢开门。嗯，都是咩？讲话讲话，哎，较早我一个人咧厝个，我拢唔惊嘞。哎呦，即摆是这个代志哦，我逐天吼窗仔门吼，真正锁二四小时个啦。啊无吼，你讲咩阿公说唔是人个厝个面，门嘛是有关啦，歹人才拢弄哩。嗯。哎，先别讲那么多嘛。那现在那个人到底抓到没有？嗯，抓到。那在阮庄仔头发生这个代志哦，真正迄个人白白的吼，放火给烧掉。
色，不免好味。会恋你是情绪，不会恋你是感情。旺嫂，你勇敢一点面对事实，你这样光哭没有用的。对啊，旺嫂，你不要怕，你把他们指出来，我村长太太给你做后台。我不敢讲哦，真见笑了。没关系啦，我们都是女人嘛。我讲出来哦，会伤害到村长夫人哦。伤害我？害我呢？没有关系，你讲出来让我知道了之后，你等于帮了我，因为我可以防着他们嘛。他在哪里，我就不要去，这样子我就安全了。对啊，哇，那你也够可怜，啊，无位好住，啊，都风吹日晒，哇，安尼足可怜，比我较可怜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讲哦，我不能讲哦。好坐。哎，兄弟嘛，你来哟，奶奶坐啦，坐啦。好坐，奶奶搞你坐。你的代志啊，你拢讲我知影。奶奶坐再讲啦，坐再讲啦，奶奶再坐再坐。啊，三爷讲不听啦，我那怎啊来讲出家这款的人哦？三爷，呾，这落代志吼，这若无安尼解决好势哦，咱这怎啊来狐狸闹一个包浆啦？啊！兄弟嘛，伫迄只啦，吼！啊，看到底什么人哦？你做你讲出来不要紧啦，你做你讲啦，啊，你讲咩？嗯？无去讲，那船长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？跟我有关系？那阿旺嫂，你不要乱讲好不好？我又会骚扰你。不啊，阿旺嫂啊。恁这么讲啥，我拢听无啊。我想我们大家都不要急，不要急。阿旺嫂，你把真相讲出来，金乡长两位长老在这边一定会替你做主的。你怎么又看我？哎，阿旺嫂，拜托你，求求你赶快讲出来好不好？要不然我跳到黄河都洗不清了，搞什么？讲啊！好了好了，我讲，我讲了，我讲了，都传丢了。啊啊！也搁有哦，啊，也搁有哦，倒船长因小弟啦，还有二哥，啊，我变我，也搁一个哦，啊，啊，都看变看哦，足舒服呢，安尼老老实实，现在也心肝来歪国起错啦，都是迄个赵良伟啦。左邻右舍，乡亲讲俚语。广东省同乡会的李先生，我系乡亲，生仔唔读书，等于我冇眼珠。囡仔唔读书，大汉痴迷糊。那个下着大雨的晚上，你头也不回的开门就离去。望着窗你的背影远去，那心痛的感觉我难以言语。总是在争吵中不知不觉的